看一看窗外的风景，这个是全景大飘窗啊，那边就是格芒公路。这个车站呢还是没人呢，看看那边一辆什么私家车、公务车都没有啊，证明确实这个车站是废弃了的。但是我昨天看了，它那边的信号灯啊，还有这个电信通信塔呀，都是正常在那运转的。也是啊，这荒郊野岭这旁边又没村庄，你搞一个火车站在这儿，谁过来坐车呀？对吧？也许它的作用就不是给普通老百姓坐车的，它有其他的作用。这个不是给人坐车的，为什么你又设一个公安局、派出所在这儿呢？对不对？如果是设派出所的话，肯定首先你得有人呐，有人才有好人跟坏人呐，对不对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想的。我的前方20几公里就有个加油站，叫做甘森加油站。那边的话，估计可以补充水。但愿那边有饭店吧。如果有饭店，我就到那边去吃饭去。这20几公里。骑自行车来说的话，还是有点距离的，我还是吃点干粮再出发吧。穿过反向车道，到对面的正向车道上去。这里两条线距离挺近的。好了，又走上正道了。这么多天了，我才发现一列这是载人的火车，但是这火车好短呢，才6节车厢，证明这个地方客流量真的太少了。老芒崖还有117公里啊，看来我得分2天了才能到。这个芒崖还是芒崖，说实话，我还专门搜了一下，当地人呢都把它叫做芒崖，但是字典上呢没有这个崖。芒崖这个地名啊，也来自于蒙古语，蒙古语叫做芒乃。所以说当地人就叫芒崖芒崖芒崖。蒙古语的意思呢是额头的意思，我猜想也许它是青海省的最西端了吧，是一个最当头的意思了吧，然后过去就到了新疆了。但是官方呢现在纠正过来了，说这个地方叫做芒崖，因为的话崖啊，山崖的话在我们的字典里面能查得到这个字儿。但是我记得台湾人喊这个字儿应该叫崖，山崖，不是山崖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觉得叫芒崖还是比较的贴近的。我想这是自古以来就这么叫的，民国时期它叫山崖，他们延续下来也叫山崖，所以我还尊重他们的老传统，我也叫做芒崖吧。那里还有个帐篷，孤独的竖立在那，我觉得那应该是放羊娃的吧，看看，因为这里有很多的羊。那远处还有2辆车在那儿，那是在干啥呢？那边草原上面隔个几百米、1、2里的地方就有一户人家，看见没？都分散居住的，我估计那里肯定是牧民的家，他们没有扎堆像一般的村庄那样，看看都是分散着居住的。这样的话，各自的草场，各自放牧。看看，这是公路，公路这边也有。这个离我最近。也是独独的一栋房子，我想这肯定是因为大伙约定俗成了，
各放各的牧，各吃各的草，互不干涉，互不交叉，骑马放羊，好悠闲呐、他们这边牧民无一例外，看看都把出口用栅栏拦起来。其实我感觉不是怕我们进去，而是防止那些牲口跑到高速公路上面来。翡翠湖172，艾肯泉204。翡翠湖啊，从天空往下看呢，真像是一片一片的翡翠一样。艾肯泉号称魔鬼的眼睛，看来魔鬼也都是独眼龙啊。又开始刮妖风了，看看黄沙上公路了，起不起来呀、终于我看见了救命的牌子了，甘森服务区，那前面应该有饭店吧。这个甘森服务区好像还没有竣工啊，看看那里边一个人都没有。但是我看到前面有红色的屋顶，那就意味着那前面有加油站。我到前面去，这个服务区建得很漂亮，看起来又是个扎营的好地方。看看，但是现在刚刚中午1点钟，我先到前面去加水吃饭。我看见那里好像有一个四川饭店嘛，饭店开不开？开着了，这个好像没开了哈。哦，好的。这个川味饭店好像没开，这还有个无忌饭店，汉餐，子房出租或者出售，看来生意也不好啊。哎呀，啊！你看吃啥？有米饭、馒头。有米饭啊，饼有没有？饼子没有，有馒头。饼子没有，前面有没有做饼子的？没有。没有啊，只有馒头啊。这一路你再跑就是200多公里才在这个啥，200公里。再往前就是200多公里才有人家吗？不是说有人家，就是说你说买的饼这么着。哦，那你就说要到芒崖了是吧？对。哦，那这个中间的话，再往前个30公里左右。30公里，我给你现在走这儿，走出去，然后100公里，有这个啥，那边有个项目部，但是你要进去才是项目部，然后你要到那个315那个岔路口，然后要往山顶上跑个20多公里，那有个服务区。不是，从这边到那个服务区有多远？120公里。有120公里。对。那到那个项目部有几十公里啊？有90公里。90公里啊，那中间都没有人家了。中间没有。哎呀天哪！中间这一段中间。那我自行车不得骑个2-3天呢？我自行车。你这平均一天50公里跑了吧？差不多吧，50-60公里吧最多。他这边菜价格还行，价格适中。好，我的菜上来了，看看它这个菜量也挺足的，价格呢，在这个荒山野岭的地方呢，我认为还算公道，38鱼香肉丝，然后酸辣白菜18块，是吧？现在是1点半。我不敢录了，慢慢吃吧。说实话，在这个荒漠里面啊，它前面就是无人区啊，着急急不起来呀。你们都是本地人吗，师傅？我想问一问，就是那边大概几十公里那边，有一个像古代的那个坟墓似的祭台。敖包啊。对。那是干啥用的？蒙古人祭祀啊。祭祀用的。对。什么时候建的那东西？那建的时间长了，有蒙古人的时间就有那东西了。几百年了，还是几千年了？
几千年？你不会吧？几千年的房子？哎呀，这有点夸张吧？蒙古人的他们就有这个东西，哦，他就给这个啥信佛的一样，那个有和尚的地方就有寺。那个地方是不是叫布伦台啊？那个地方应该是布伦台啊，布伦台嘛。哎，我就奇怪啊，你们怎么想到这儿来开饭店？都几十年了，30几年了。哦，啊，虽然你们是这个宜昌人，但是你们常年就在格尔木的。对。但是在格尔木的话，怎么又想起来跑这儿来开的呢？你别看这个地方萧条的很，我跟你说吧，你回到4、5年、5、6年、6、7年以前，我们这个地方繁华的很。哦，为什么繁华？以前有。因为我跟你说嘛，我们来的头一年16年来的，15年来的嘛。这个地方是葛库铁路吧？哦。我在给您备菜啊，没那么快，我们都现切现弄，哎。哦。然后这5年的铁路修完，就接着又修这个高速公路。你想，这项目部就哦这样，你想那有多少人？那就现在的话，也就是2个修好了以后才开始。今年是最撇的一年，最萧条的一年算是。哦，我说的呢，怎么跑这地方来？那个。最先我们来的时候，我们那个时候都4个人，我们都忙不过来。哦。嗯。他们那些施工的人哈，过来吃。今年是最差的。我们考虑是挪地方吗，还是继续等？对，我看你门口的话写着出租或出售了。这房子也是你们自己盖的哈？我买的别人的。我买的别人的。像你们在这地方上班的话，工资肯定很高喽。不是上班，我们是搞那个电信塔。电信塔那也是拿工资的嘛？基础的。啊，基础啊。我们是承包的。啊，你们承包，你是承包商，是老板。哦天哪，那就那就更不谈工资了，那肯定要比拿工资赚的更多了。你们3个都是老板啊？不是，我是员工啊。老板这个给他们3个是员工。哦。他们3是老板。我觉得，如果在比如说像那些平原的地方啊，拿5000的，这边最起码拿1万，要乘以2，我觉得才行。1万2。你们1万2啊？1万2，但是也不多，是吧？真不多。这个地方。首先的话是。就是生活这么艰苦，你说1个月1万2，不多，真不多。好，我现在吃饱喝足了，我再把水再喝足了。我在超市就买了这个果肉，汇源果肉多。其他的那些碳酸饮料我也不想买，因为那东西越喝越干。水我也不能带的太多了，背不动了。其实刚才在饭店的时候啊，后来又来了一些他当地打工的，跟我聊了许多。有一个人还跟我杠上了，他说我是共产党员。哎呀天哪！其实有很多东西啊，真的，我不想多说了，多说的话。估计我这视频都发不上去了。那儿有个变电所，变电所那边的话，是不是有很多空房子？那些房子是不是都是空的？那地方不错，是吧？我也觉得不错。但是现在才4点钟啊，我再往前走一点吧。我刚才问了几个人呢，他们都说前面100来公里都是荒无人烟了。我带了4个馒头，1个油饼，还有水，还有这个汇源果汁儿，不知道能不能撑过去。哇，我第一次在这里看到这么上档次的厕所，我以为这里上厕所是天高任鸟飞呢。大风又来了。还好我的车比较重啊，这个风的话它刮不倒，刮不走，我要拼了命的往前蹬，看看这个风，哇，我眼睛都睁不开了，天哪！
起不起来。水里面全是沙子，这一天太给力了。刚才我听饭店的老板说，他说10天半个月也碰不到一个自行车骑行的人，证明这条路真的是太凶险了。先前有草有蚊子的地方，最起码还有点零零星星的牧民的房子。这个地方看看，没人放牧了，房子也没了，啥都没有了。今天晚上我的庇护所在哪呢？这前方42公里都是区间测速啊，是不是意味着在42公里之内的话都没有人烟呐？太荒凉了这里啊！终于盲癌从100位数变成了10位数了。86公里，现在是5点40分。我再往前赶点路，看看明天能不能发个神经病，直接到老盲癌。又开始飘雨了，这个天，这个雨下的还跟我有点来劲儿了哈。雨夹着冰雹啊，看看这地上全下湿了。我把雨衣穿起来了，干不过它。看看这刮着沙尘暴的黄沙天，多可怕呀！现在那边已经是下风口了，就是说风已经刮到那边去了。我这边暂时风平浪静了。刚才那阵子玩命的天气又这么过去了。现在的话只是顶风，其他的话一切正常。现在已经6点半了，前方还是这个建筑等的样子。再往前走走，看看我今天尽量往前赶一点，这样的话明天能到老盲癌的概率就更大一些。那边有一个是不是钻井的平台呀？看不懂。这下边肯定有什么石油啊，或者什么矿产。我看到前面，它有一个应该是铁路桥，那个下边好不好扎营啊？最主要的是，我看见那边，看看，那是不是个电信塔竖在那儿？如果到那边，应该是有信号的。好，现在我到桥洞下面了，我看见那边有房子，看到没？但是大门紧锁的。应该打不开，所以那么远我也不高兴去了。这边可以下去，我下来看一下，看这个地结不结实，别到时候自行车陷在里边。哎，好像还行吧，这个地还是挺硬的，这应该可以吧？我把地钉打起来，晚上不怕刮风。看看这上面就是铁路桥。好，我把车推过来。尽量把这些石头剪掉，省得睡在上面硌着难受。头顶上来火车了，还行哈，不算怎么太响吧。四边的风绳，还有下边的地钉，我全打牢了。这地方会有狼吗？我不知道，晚上看吧。昨天、前2天我睡的那些涵洞啊，还有那些敞在外边那个房子里边，啥事都没有。我觉得这边应该也会安全的。在这个铁路桥的下面，我这个帐篷显得很渺小啊。那边大概50米左右是公路，离公路
稍微远一点嘛，是吧？省得噪音太大。其实啊，我这个外帐啊，这个下面应该在这儿再打一个地钉，这样外帐跟内帐中间有个缝隙，如果下雨的话，这个鞋就不会湿了。但是懒得弄了，就这么地吧。又起风了。说实话，今天的风啊可不小啊，考验我帐篷的时候又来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扛得住啊。听听外面，我那个雨棚我遮在自行车上的，被刮了噼里啪啦的响啊！哇，这个外面风真的大哟，呼啦呼啦的声音。看看我这帐篷啊，主要风就是从我头这边刮过来的，还有这个侧面刮过来的。哎，风真的好大呀！天哪！现在不光是刮风啊，又开始下雨了。我怕我这帐篷杆它吃不消啊，它不是从那个脚那头刮过来的，它是从侧面刮过来的，就是我现在撑着的这一头。而且外面在下雨啊！天哪，这咋弄啊？哎，我把我鞋拿进来。今天我吃完午饭，然后没在那个服务区那边扎营，会不会是个错误啊？希望这风赶快停吧，要不然我这也睡不着啊，像这样子。我这个地席上都是沙子，再大的风也抵不住瞌睡，睡觉了爱咋咋地。